本期4个恐怖故事。故事一：恐怖简讯。一封来自地狱的短信，发信人是去年在学校跳楼自杀的同学有慧。内容是说自己在另一个世界过得非常痛苦，现在他希望收到这条短信的人能把这条短信转发给3个人，这样才能解除他在另一个世界的痛苦。当然，如果收到短信不转发的话，那有慧就会让他也尝尝他的痛苦。同学们在收到这样的短信后大为骇然，他们当然认识有慧，为了不尝到他那所谓的痛苦，都纷纷转发短信。同一时间，恶作剧的始作俑者躲在门口偷偷嘲笑，短信内容当然是假的，是他们故意用了有慧的照片，觉得好玩。但沙野家觉得此事不妥。ちょっとやりすぎじゃない？だって巴が死んだら私たちのせいだっていうの？からかってただけじゃん。別にいじめてたわけじゃないんだし。由美否认了沙野家的想法，他表示他们只是嘲笑他，骂过他几句，再不济也就是曾把他推进水里喝2口水，除此之外又没做啥。那他自己一时想不开，和他们有什么关系？沙野家听他们这么一说，一想也对，即使有事也是他俩干的，自己顶多是一直在旁边看着。所以呢，想明白后，几人就准备晚上去泳池洗个澡。不过在闺蜜2个刚走的瞬间，沙野家的手机来短信了，内容是一个游泳被溺死的女学生独白。她说她很痛苦，所以她希望收到这条短信的同学能够把这条短信转发给3个人，这样才能解除她的痛苦。如不然，她将让收短信的人也尝尝这样的痛苦。再往下翻，沙野家看到了由美的照片，当时这张死人脸还真给沙野家吓一跳。但下一瞬间，沙野家忍不住失笑，她觉得这是闺蜜们的恶作剧。可刚想到这，她听到了后子的一声尖叫。在跑进泳池中，她便看到了那个已经翻白了的由美，老惨了，死不瞑目啊，就跟刚刚沙野家看到的照片一模一样。后子见到沙野家便趴在他的肩膀上轻声抽泣，表示我好怕怕，发生了这么大的事，肯定要通知老师家长啥的。隔天泳池中的由美不见了，只剩小姐俩在岸边悼念。这个时候，后子对沙野家说了由美死前的最后一句话：ユミ、溺れながら言ってたの。ごめん、許して巴って。巴がユミの足を引っ張った。そんなことないよね。そんなことあるわけないじゃん。だって巴はもう死んじゃってるんだから。所以他怀疑这定是有慧回来复仇了。下午放学，小姐俩还是一起走，可刚走到门口，后子表示自己落东西了，让沙野家先走吧。而沙野家刚走不远，他再一次收到了一条短信，内容是好痛苦，希望收到这条短信的人能把这条短信转发给3个人。不过这次的照片却是刚分开的后子。有了前次经验的沙野家意识不妙，他赶忙给后子打电话问他在哪，但接通后他听到的却是后子求救以及道歉的声音。沙野家听后匆忙折回学校寻找后子，然而到地后，他看到了已经领盒饭的后子。同一时间，自己的电话再次响起，内容与之前一样，可这次里面的相片变成自己的，这似乎也是宣判她的结果会与2个闺蜜一样。沙野家被惊得赶忙跑出教室，然而有慧已经早早地飘在走廊那头等她呢。受惊的沙野家只有朝楼上逃，就这样他逃到了学校的天台上。脑回路不太清晰的他以为把门死死地关上，有慧就上不来了，但是他忘记了有慧是鬼，他会飘。但有慧出现在他面前后，沙野家拼命求饶，他表示自己啥也没干，自己就看着了也犯法了，说欺负你的人是由美和后子，现在他们人也挂了，你仇也报了，你还来找我干啥？毕竟咱们曾经还在一起吃过饭呢，对吧？可一说到这，有慧就更气愤了，说好朋友你还看着别人欺负我，那所以作为回报，有慧要弄死沙野家。可关键时刻，校内保安巡逻到这里了，他的及时出现间接的救了沙野家。转场之后，沙野家对班主任坦白了一切，事到如今他很是自责。班主任见此也是安慰沙野家，说让他去跟有慧道个歉，说有慧会原谅他的。沙野家听后买了一束花到了学校的天台上，他以为这样以后就会没事了，
但没想到刚转身后，他的电话又响了。故事到此结束。故事2：纹身。小花很缺钱，所以经常兼职一些乱七八糟的特殊工作。这天回家的时候，他发现了一个蝴蝶纹身广告。那个时候纹身很是流行，尤其是这么漂亮的纹身，是每个女孩子都希望拥有的。所以当时心血来潮的他便也想去纹一个。再来到纹身店，店里的女老板很是古怪，不过当时的小花也没太在意。之后他便脱下衣服，让女老板在自己的胸上给自己纹了个蝴蝶。蝴蝶纹好后，小花很是开心，可她不知道的是，什么不好的东西也似乎随着这个纹身印在了她的身上。几天后，闺蜜给小花介绍了个活，但是来到现场后，她发现这个人是个变态，想逃已经晚了，他已经被人拿下锁在了床上。可当这个人想对小花行不轨之事时，小花胸前的纹身上则突然出现一张鬼脸，那是那个女老板娘的脸。随着他的出现，小花性情大变，仿佛变了一个人似的。她挣脱束缚，把变态男干掉了。故事到此结束。这个故事有点很黄很暴力的感觉，所以就这样吧。有喜欢的建议去看原剧吧。那么故事3：山中的遗失物。04年的时候，互联网的社交平台虽然没有现在这么普及，但是那个时候什么聊天室之类的还是比较火的。里面呢有男有女，人又多又有才，说话又好听的。一不小心交个网友，搞个网恋啥的还是很正常的。网友还好，网恋呢总不能天天用文字煲电话粥爱来爱去的吧，得见面啊。但是见面后要面临的问题就是对方跟你想象的根本不一样。かなこちゃん。はい。よかった。高一です。どうも。どこがどうもだよ。男主现在就遇到了这样的问题，女方对他很是失望，即使他很殷勤的带他兜风看夜景，女人还是很抗拒，并不想从了他。帰る。帰るって。だってあんた退屈なんだもん。ちょっと待って、そういうんじゃないんだ。もう帰るんだからさっさと送ってって。嫌人长得丑也不说，还说人家无趣，这弄得男主很是尴尬，眼瞅着到嘴的肉跑了，他有些恼怒，他很不甘。如果这样就送他回家了，那自己这一天的油钱怎么算呢？于是男主心生一计，你不是不从我吗？那我就不送你回家了，并且直接开车跑路，把女人自己丢在这里。但是这样的事只要是开了个头就停不下来了，谁让他长得这么丑呢？今度こそは決めてやるぜ。なあ。やめて。はあ、そうかよ。忘れ物だぞ。へへ、じゃねバカ女。ちょっと待ってよ。うるせえな。之后只要是被拒绝，男人都会把人拉到这里，好不绅士的或推或骗人下车，然后就把人丢在这里自己走掉。他呢，就用这种快感来抵消那些被拒绝的悲伤。此刻开心的男人放声大笑，一不小心就露出了虫牙。当然英俊的我们是永远也无法体会到男主的那份快乐。然而常在河边走，哪有不湿鞋的？这天的男主就约到了一个刚失恋的女人，他还是照常的带着人家逛小树林。在小树林中要对人家动嘴的时候，没有意外的还是被拒。男人这个恼啊，于是他继续按照以往的套路，准备将女人自己丢在这里。事实是他也确实成功了，但几天后的晚上，这女人就找上门了。なんでここに。大変だったわ。暗いし寂しいし。車にでも拾ってもらったのか。女人并不理会男人的震惊，自顾自的表示男人太坏了，因为男人的遗弃可把自己害惨了。那里又黑又冷又寂寞的，自己好不容易走出来，找到了男人，这次可不会放手了。就在男人以为自己的爱情来临时，女人说啥都要拉着男人再次回到那个小树林，原因是自己走的匆忙，落了东西在那了。无奈男人只有继续驱车前往。可是再次回到这里后，女人竟先男人一步，直接走进森林深处。男人看着她的背影，就想像上次那样的丢下女人，但这次女人会飘，
她飘到了男人的车边，抓住了男人手，并在男人震惊的目光中撩起了头发，让男人帮自己找自己的左眼。男人看到这，吓得撒腿便跑，可因为天太黑的原因，一个不注意的跑到了悬崖边。好在他及时抓住了一个树根，没有掉下悬崖。但这时女人从他的脚下爬了上来，他死死地拉着男人往下拽。最终男人得偿所愿，他终于和女人在一起了。虽然是坐漂，但故事到此结束。故事4：取景期的记忆。假期，玉泰与小邦来到了小史家海边别墅游玩。记得上次来已经是很多年前的事了，这次他们的运气似乎不错，他们在海边看到了一位独身的美少女。本来遇到这样的事一般都是由基友们上去搭讪的，但这天也不知怎么了，玉泰突然提出自己要上。基友们见到玉泰转性了，于是纷纷上前传授其把妹秘诀。首先要慢慢靠近妹子，接近她，然后来到她面前，故作一副惊讶的样子，表示我好像在哪见过你。这句话虽然搁现在算是烂梗了，但在那时还真挺好用的。只见那少女饶有兴趣地对玉泰表示自己确实记得他。这下就轮到玉泰惊讶了，不过当时的他也没有很在意，就以为这是自己搭讪成功了。于是俩人开始开心的在海边玩耍，这看得远处的那哥俩眼睛都直了，这玉泰出师了啊！之后他们就开始在海边愉快的玩耍，小史则拿着摄像机记录。可是玩着玩着，海边突然没来由的刮起了一阵大风，吹得人睁不开眼睛。等风停了后，小史摄像机中的画面也似乎变了，跟玉泰玩耍的那个美女变成小女孩了。见到了这样的场面，小史先是惊奇，接着变成惊恐。来到小史身边的小邦也看到了这一幕，他开始焦急地朝着玉泰喊道，让他离那个女孩远些。可是此刻的玉泰显然是听不到他的声音。只见那个女孩开始朝着海里游去，并且还朝着玉泰招手。玉泰见此没有犹豫，立马下水。这一幕可是把岸上的两个基友吓坏了，他们赶忙朝着这边赶来，但晚了，玉泰已经过去了。女孩见玉泰过来，她开始朝着玉泰表白，她说她很喜欢玉泰，希望和玉泰永远的在一起。玉泰听后点头答应，并回到自己也很喜欢他。在得到了玉泰的答案后，女孩朝着玉泰走去，她抱住了玉泰，既然彼此喜欢，那就永远在一起吧。说着便把玉泰按进了水中。在水中的玉泰开始拼命的挣扎，但似乎并没啥毛用，直到他的意识模糊。转场之后，玉泰并没有死，他从海边醒来，他看到了很是担心自己的两位基友。这个时候他们都已经想起来那个女孩是谁了，她是他们小学3年级时的同学，一次意外在这个海边溺水身亡。她生前与玉泰的感情最好，最喜欢玉泰，事后她被永远的留在了这里。她在这里很孤独很寂寞，她一直希望能再见到玉泰。而时隔多年的今天，她终于见到了玉泰。她当时确实是想把玉泰永远留在这里陪她的，但关键时刻她放弃了，可能是觉得如果这样做那就太自私了，所以最终她还是选择放手了。毕竟能够再见到玉泰，她就很开心了。最后女孩在与玉泰道别后离开这里，故事到此结束。マヤちゃん、ゆうちゃん、会えてよかった。さよなら。ゆうた、どうした？ああ、今行くよ。